我回来了。上次我直播没看着的，今天一定别错过啊！北极熊原箱原柜的那个整标签啊，打开一个给你们看看，你就把这倒一个给大家看看啊，倒。你看啊，这是慢点，有橘色的那个就是有头子的啊，挺肥的，白棱白白棱宽，然后特别圆润饱满，典型是真北极熊啊！啊，倒原箱或者青黑头一定是有的哈，不挑不拣。咱看一下原袋里面有那个标志啊，这原箱的自然会有下枪下须的啊，不是我家的。上一批货历经4天终于发完了，哎呀，无债一身轻啊！看看啊，就是头子率不高，但是就是只要有头子的，它这个头子的饱满度什么还是不错的，这肯定是真货啊。再给那个拿一箱，哎对，随机拽一箱，这是原插板的啊，原标。哎呦我去，一看这就是真原箱没动过的，好肉拽出来。哎呀，401传的啊，这是真货，看一下日期，7月12号，看着没？然后这上也能看着日期，7月12啊。好，来倒啊！哎，你看原模啊，全是那个，看着没？就没有印儿的啊，不是2次的。哎呀妈，太好了，这个锃亮哈，就是一看这就是原箱，特别齐，没开过箱的啊。好，震一下，要不然的话它有点压。哎，好嘞，哎，倒。这是真正原箱货啊，没挑没点没动的啊。今年的投籽率就是一般，7月中旬已经是最好的虾了，但是它的投籽率也就是你们别往多了说，这箱大概是30-40%，你就照20%的说啊。报关单上是40%到50%，也是有下枪下须的。给你们的时候能尽量减一些，但是发货的过程中还会掉一点，这也是原箱原标啊。上一场直播没看见我的，今天晚上6点啊。然后还有别的什么东西一起，像什么红鸡丝啊，对，4天前的那些单子能发走的都发走了，除了佛跳墙还欠了300多单啊，别着急，应该在3天左右工厂能做出来下一批啊。好了。今天晚上等你们啊！哎呀。